小麦想跟你说点事儿。啊，说呗，过来，来来来，快来坐着说。你咋说？你来这儿干啥呀？鬼鬼祟祟的。没有，他想跟你说点事儿。说就说事儿呗。他一直想跟你说，怕你不高兴。哎呦，你说你这一句句的，小麦又不是哑巴。 他想说，让他自己说呗。小麦，说啊，快点。妈，我跟您说，但咱们说好了，第一不许急，第二不许喊，第三不能添油加醋的回去跟我爸说，把老头给急坏了。你说个事儿吧，还三令五申的，赶紧说啊。 就是，我跟肖雨山的事儿。你们俩又怎么了？哎，我可告诉你啊，不管发生什么事儿，你俩现在都有孩子了，不能再折腾了。哎，妈向你保证，以后你俩的事儿，妈绝不掺和啊。妈，啊，我和肖雨山早就离婚了。 瞒不到现在，我跟你说啊，小麦，我不是被你急死的，也不是被你气死的，我是生生让你给吓死的，我呀！妈，你别这样啊！你看，不是就怕你生气吗？你早就知道这事儿，是不是？你跟你妹妹一块瞒我到现在，是不是？等会儿。 妈以前觉得你挺老实的。